父亲责骂他是个胆小鬼，应该把他送到军事法庭上去。可话刚刚说完，小马就被一枪放倒，那颗子弹从肩膀以下贯穿到脖子，离大动脉仅只差2毫米。老马看着昏迷不醒的儿子，再也骂不出来，他痛哭地抱着小马返回了阵地，根据自己多年的战斗经验，给他强行灌了一大杯牛奶，坐上牛车送到了后方的医院治疗。幸运的是，小马并没有死。养伤期间，父亲经常会写信给他，而已经成为军官的哥哥也常来探望他。最重要的是，小马在这里还结识了一位小护士马尔塔，在这里休息生养了几个月后，于1916年，他再次踏上了战场。一个犯了错的德国士兵被惩罚站在阵地上，等着被俄军射杀。但聪明的俄军不准备在这个人身上浪费子弹，他们只是隔着阵地用德语互相叫骂。小马觉得是时候给母亲报仇了，准备亲手干掉他。可就在穿越阵地时，他无意间发现了正在埋伏的父亲。老马隐蔽在此处，已经干掉了